下载 iTalk BBTV App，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。俄罗斯从6月25日开始为期一周的公投，就宪法条款的修改建议全民投票表决。此次宪法修正案全民公投于7月1日落下帷幕。经俄中央选举委员会初步统计，超 76% 的投票者支持宪法修正案。而此次修宪似乎是为普京在总统任期内2024年届满之后仍然能够继续参选执政铺路。如果真的如此，俄罗斯总统普京或将掌权到2036年，届时普京已83岁，将会打破现代俄罗斯国家元首统治期最长的记录。其实普京从2000年首次当选总统，掌握国家实权20年以来，在民众中的呼声一直很高，没有普京就没有俄罗斯。这是克里姆林宫办公厅副主任的看法，也是俄罗斯数以百万计人们的看法。2018年普京上次竞选连任总统时，他赢得了 76% 的选票。然而此次疫情却使普京的支持率大跌，紧缩措施已经引起了公众的愤怒，甚至是他的支持者，如特别不受欢迎的养老金改革、油价暴跌和迫在眉睫的经济危机，也严重影响了公众舆论。这是俄罗斯在过去十年里第二次出现危机。独立研究中心勒瓦达5月份进行的民调显示，只有 59% 的人支持普京，低于2月份的 69%。 就在5年前俄罗斯干预乌克兰危机吞并克里米亚，普京的支持率还高达 85%。即使在2011年到2013年的反政府抗议期间，他的总统支持率也从未如此之低。其他有关公众支持率的指标也大幅下降。在勒瓦达5月进行的另一项民调中，只有 25% 的人认为普京是他们信任的俄罗斯政治家之一，这项指标是普京执政20年来的最低值。而根据1月份的调查数据，公众对他的信任度为 35%， 就在3年前这个比例还高达 59%。 俄罗斯年轻人尤其反对普京，在18到24岁的受访者中，只有 10% 的人表示愿意相信总统，甚至在受教育程度较低、较贫穷的公民以及居住在较小的城市和村庄中的人，不信任情绪也很高涨。普京在此次公投中还是狠狠拉了一把票，在最后一个投票日的前夕，普京发出呼吁，要求民众为国家的安全稳定、繁荣与尊严去投票，为理想中的国家去投票。俄罗斯政府直至投票的最后阶段，都在加紧努力动员选民积极参与投票。在投票日的最后一天早间，政府宣布向那些有子女的家庭发放1万卢布，约合125欧元的特殊补贴。投票的最后一日被宣布为节假日。此外，选民还可参加抽奖，奖品包括住宅和汽车。公营电视台也加紧宣传，鼓励民众积极参与，甚至展示了一名宇航员在国际空间站进行在线投票的情形。选举委员会也做出各种努力方便选民，在各个地区的不同场所增设投票站。而此次公投结果引来许多的质疑，独立选举观察组织 Glossol 称有数百个选举违规的举报，官方结果整体上令人怀疑。俄罗斯反对党政治家纳瓦尔尼谴责公投是一场巨大的谎言，他说他们现在宣布的所谓的结果是伪造的，这与俄罗斯民意毫无关联。而一些西方媒体则谴责公投修宪是政变，是破坏宪法，也有一些批评人士指责普京希望终身执政。面对质疑，普京周二就修宪公投发表讲话时强调，公投不只是为明确法律规范的宪法修正案，也是为选择一个民众愿意生活的、为之工作并想留给子孙后代的国家。他说，如果国民投票支持宪法修正案，国民的共同价值观和原则将被写入宪法，得到宪法的保障。如果不通过修正案，大概两年以后，根据我的个人经验，很多权力机构就无法正常安心工作了，就会开始四处打听，寻找可能的接班人。我们需要工作，而不是寻找接班人。而俄中央选举委员会主席帕姆菲洛娃周二也回应道，宪法修正案不只是对总统任期条款进行改变，还涉及很多内容。仅仅认为这是允许总统连任的看法比较原始。此次修宪的内容除了普京就任总统可以延长至2036年，还扩大了总统的权力范围。俄罗斯现在已经是总统制共和国，赋予国家元首非常广泛的权力。然而在修宪后，总统手中的权力将进一步扩大。宪法修正案中写道，总统可以领导政府日常工作，这意味着对于这个国家未来的发展方向，政府将不再具有决定权，而是只能依据总统的倡议来组织工作。在修宪通过后，总统可以继续任命或更换总理，更换总理无需像目前一样解散整个内阁，以后一些内阁部长将直接归属总统管辖。总统未来也能发起对宪法法院和最高法院法官的免职，总统也可以为自己在联邦议会保留一个终身席位，这将让他在总统任期结束后仍然拥有政治豁免权。而在国际关系上，新宪法还将保护俄罗斯，
免受有害国国际法庭判决的保护。未来在俄罗斯，国际法将不再拥有优先地位，而当俄罗斯宪法法院裁决国际法与俄罗斯本国法律相冲突时，国际法将不适用。而在民生方面，修宪内容包括社会福利改革、提高最低工资和养老金，此外还有一系列保守价值观的嵌入，包括禁止同性婚姻。民众不会立刻感受到修宪的变化，但修宪却对俄罗斯政治带来长期的影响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请关注、点赞并分享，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。我们下期再见哦！